福。勤修善业，必能增福。若能弃理，福慧双修。广西有位先生，姓丁，名叫光昌，他的家里非常的有钱，但他的生活一点都不奢侈，仍然是粗茶淡饭的过生活。他的妻子对他有所怨言，常常跟他抱怨说，我们家里的财产这么多，但你却不知道享受，那么要这些财产做什么用呢？丁光昌先生听完了妻子的话后，就回答他说，我常看到世间上有许许多多贫困的人，每天都为了三餐而在忙碌着，也没办法有个自己的家，自己的事业。所以我们应该在平常的时候就要养成惜福节俭的习惯，尽量把多余的钱财先拿来照顾自己的亲人，然后再把多余的钱财布施给乡里的村人。到现在，我心中还一直挂念着这些事啊。他的妻子听完了丁光昌先生的话后，才恍然大悟，知道光昌先生为什么要如此的惜福。从此之后，他的妻子也跟光昌先生一样，念念都在为别人着想，过着清淡朴实的生活。后来，丁光昌先生家里子孙满堂，在地方上成了有名望的人家。他的子孙也都因为丁先生的关系，不管是在哪个行业里，也都能有很出色的表现呢。正直待天行化。以正直无邪的胸怀，教化众生，去恶行善。在古代，有位为人正直的先生，名叫王烈。王烈先生，他不但待人宽厚，处事公正，也非常会善用时机，来引导人们改过向善。所以乡民们对于王烈先生都十分赞扬，十分的尊敬。有一天，村子里有个人偷了一头牛，而被牛的主人当场逮住了。偷牛的贼被主人捉到后，便马上下跪跟牛主人道歉，并且恳求原谅，还再三地请求牛主人不要把这件事告诉王烈先生。牛主人看见偷牛的贼如此的诚心，也就原谅他了。经过一段时间后，这件事情还是被王烈先生知道了。王烈先生知道事后，就派人拿一块布送给那位偷牛贼，让他贴补家用。事后有人就好奇地问着王烈先生，为什么要送布给偷牛贼呢？王烈先生回答说，一个人如果做错了事，却怕我知道，
这就表示他还有廉耻心、惭愧心。所以，我送他一块布，是要劝勉他，从今以后不可再犯错，而要能够改过自新，好好的做人。后来，有一位老先生在街上遗失了一把剑，刚好被一位路人捡到了。路人捡到了剑以后，就守在原来的地方，等待着遗失剑的主人来认领。一直等到那天傍晚，才等到那位遗失剑的老人前来认领。于是，他就把剑归还给老人。老人连忙向拾剑的路人道谢着。而这位拾剑不昧的路人，正是先前的那位偷牛贼。因为受到王烈先生的教化，也使得偷牛贼有改过自新的机会，并且成为一位诚实的人呢。孝亲，为人要以孝为先，尽心行持，天地敬之。明朝年间，有位孝子叫做陈荣，他的母亲两颗眼睛都看不见了。陈荣就四处寻找名医来为母亲治病。经过了十年的时间，所寻找的医生仍然无法治好他母亲的眼睛。有一天，陈荣忽然听到有人说，只要每天用舌头舔失明的双眼，就可以把失明眼睛治好。于是，陈荣每天都用舌头舔母亲的双眼。过了不久，他母亲的双眼终于看得见了，母子俩也都非常的高兴。又有一次，邻居不小心引起了火灾，火势继续地蔓延开来，眼见就即将延烧到陈荣他家的房子。这时，陈荣从外面奔跑回家灭火，但火势非常的大，一时无法扑灭。情急之下，陈荣抱着母亲痛哭了起来。没想到，才一会儿的时间，风向竟然改变了方向，火势也就没有蔓延过来了。陈荣与母亲才得以平安无恙。然而有一年，城里发生一场大水灾，淹没了整个城，城里的人民也都被大水冲走，而漂流在水面上，随着大水一沉一浮，到处漂流着。陈荣和他母亲也被冲走了，但是因为水流的关系，两人被水分开，各自漂流到不同的地方。但幸运的是，他们都有木头可以攀附着，因此陈荣的母亲被人发现而获救了。在当天的夜里，当地的太守就做了一个梦，梦见神明告诉他，太守，孝子赴州，沿河寻下，必能见之。隔天一早，太守坐着船来到岸边等待着，果真看见孝子陈荣
护着木头被水冲上岸来。太守就将陈荣叫起送回家去。陈荣的孝行感动了天地，所以每次遇到了灾难时也都能逢凶化吉啊。旧为如旧汨罗之阙。拯救他人的急难，就像拯救网中的雀鸟。在很久很久以前，有一位聪明又有爱心的小孩，名叫杨宝。杨宝在九岁那年，有一天他在外面玩耍，忽然看见一只黄雀被一只知枭攻击而坠落树下，正遭到一群蚂蚁的围攻。杨宝看见了，心中升起了怜悯的心，于是就把黄雀救回家，放在箱子里细心照顾着。杨宝每天都用黄花来喂黄雀，黄雀也因为杨宝细心的照顾，过了不久也就康复了。杨宝知道黄雀已经康复了，便将黄雀放走。黄雀高兴地叫了几声，也就飞走了。当天晚上，杨宝就梦见了一位黄衣女童前来向他拜谢，并且对着他说：我原本是王母娘娘身边的使者，外出遇难，因为你的慈悲救护才得以活命，所以特地前来感谢于你。在此我献上白玉环四枚，希望你的子孙将来都能够做大官享大福。后来杨宝和他的子孙杨炳、杨四、杨彪四代也都做到三公的官位，而他们的德行就犹如白玉环一样清白无比。金箍。以怜悯心关怀失去父母的儿女。古时候，赵化灵先生和刘瑾先生是一位非常要好的朋友，他们的交情十分深厚。这年
在刘瑾病危的时候，就找来了好友赵化龄，便交代赵化龄先生说：化龄兄啊，等我去世之后，我年轻的妻子就让她改嫁无妨，但是我3岁的儿子，10岁的女儿，就要麻烦你照顾。赵化龄听了刘瑾的遗言之后，就立刻答应刘瑾，一定会尽力的去照顾他的儿女，请他务必放心。刘瑾过世之后，赵化龄就把刘瑾的妻子当成自己的兄嫂来照顾，还常常拿钱帮助他们，并且帮他的女儿找了好夫家嫁了，而且还把刘瑾的儿子当成是自己的孩子来抚养成人。有一天晚上，赵化龄先生梦见了一位帝君告诉他：赵化龄，你代替友人刘瑾照顾他的家人，实在是难能可贵。我将嗣子给你，之后必定得取功名。后来，赵化龄的儿子在18岁那年的乡试，也都顺利地考取功名。敬老。尊敬年高德少的老人。古代在宝坻这个地方，有位叫做黄焕的人，他都已经40几岁了，却还没有孩子。黄焕平常对待老年人也都非常的尊敬，如果遇到年老的老人挑着蔬菜叫卖着，他一定会多付一些钱给老人家，让他们欢喜。不仅如此，黄焕若知道家里所雇用的工人当中如果有老年人的话，他不但不会嫌弃他们的年纪大、体力弱、动作慢，反而还会经常提醒他们在工作中不要太操劳，要多多休息。而且对于亲朋好友家中的老年人也是一样，都能做到事事礼让，处处恭敬。有一次，黄焕先生的仆人外出办事，巧遇熟人，而对人说道：我家主人黄焕先生可是一位十分爱惜老人、敬爱老人的人，依我看啊，天底下很难找到第二个人呢。后来黄焕知道了之后，并没有因此高兴，反而更加严肃地告诫他的仆人说：我只不过是做到了恭敬老人而已，以后不可以夸大其词。日子渐渐地过去了，黄焕先生在他50岁那年终于有了自己的孩子。而且因为他对老年人非常的尊敬的缘故，所以他也活到很老，很长寿呢。